嬷打的分数是趣味趣味啦，因为阿嬷的口味毕竟跟其他人不太一样。当然啦，有嫌过我气味无介好啦，来迄甜甜有款啦，这差不多两分。给他逼起来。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桑梨营养师桑梨营养师。我是营养师林阿母，我叫阿妈。我是阿范小姐，过来上班啦哦，大家好哦。今天又是一个稍微相对来讲比较轻松一点的单元啦、啊，直接又要来吃了，大家就爱看你拍分手哎。安尼哦，嘿，有一个客户来讲，你该公道哦，拍分手。因为你是谁？我是美食公道嘛。对了，那今天要来开箱一下我们的 Costco 新品啊，哈，选择了一些最近比较热门的。有一些是新的啦，可能最近才上市。我今天买到一个，今天第一天上市的。今天第一天上市、啊。对，就很多新的东西，我们就跟大家分享一下、喔、就让我们吃下去喽。第一道，我就要先来挑战一下阿环小姐，应该是有点小辣哦。也没一点关了。但是这一道最近很热门哎、欸，这一道是什么？川味香辣拌鸡。好，那这样一盒的话是378，里面用的是蒟蒻面、啊欸。可是它那个油就热量很高啊。啊，你可以选择加少一点的、啊，可是加少就不好吃啦、啊。所以你就自己调配一下，它有一包。哎，暖嘿嘿，好吃，看电话唔鲜起来。那里面就有一包这个辣酱，然后还有两包这个花生碎粒。其实会看它是因为它主要里面是用了蒟蒻面。有没有热量蛮低的食材？蒟蒻面也不高啊，然后还有这个大量的小黄瓜，还有我们的鸡肉，好，所以这相对来讲伤害比较低。然后还有花生，花生算是什么类？坚果类。对，算是油脂类，所以热量的取决就会在这两个地方。你看你要全家吗？还是我一定全家。你两家完了。是啦。还是冬粉呢？这是那个粉椒菇啦。哎呦。你不要经时间了，我在后边找在破。啊，是啊，你嘴破。没有，今天辣的只有这个，因为其他我都没有再选辣，因为这一套实在是太热门了，想说要来试试看。嗯，结果还没哦。真的哦。嗯，因为我喜欢吃辣的。阿妈完全没加酱，怎么会好吃？那、啊、他真的不行啊，他会给他零分呢。不行，可以给他再一小点试试。咸咸的、啊，最好有一点咸味。好，太少，这没那么辣吧？我要来试试看。不辣啦，听说不太辣。哦，那个椒麻香，我觉得不会很辣。我其实是不太吃辣的人。嗯、但是香气整个都不错，它这个蒟蒻面条也是蛮 Q 的，还蛮 Q 的、啊，嗯。但它蒟蒻面条不是一条一条，它是整块的，一大块，然后做成丝的感觉这样。它的蒟蒻还不错吃哦，嗯，这个我会买。我觉得不会太辣。美食公道嘛，几分到十分，你要给几分？这样，这差不多四分啦，气味袂歹啦，这是咱常常咧食啦。你当时常常咧食？你当时，你当时食鸡肉，你当时嘛常常咧煮。阿妈，你食这有酱诶？你食这个？你试看卖，袂介咸，而且还有那个花生碎粒，嗯，香气很高。我觉得输赢实在是在那个酱料了。它的酱汁调的不错，袂介咸，袂吼，对不对？对啊。有较关分无？哎，吞嘴呐，有嫌过我？马上就嘴呐！不错，我觉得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，值得，而且，来，热量伤害来讲算是蛮低的。再来一道，我是觉得有点危险，因为通常有两个人，通常都会说他煮的最好吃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卢记经典综合卤味，广东面囊，不是，这是卤味。哦，豆干那啦，综合卤味哈，389，哦，有猪血糕、哦，然后海带啦，豆干啦，猪肉油豆腐，你不用修，再用修啊，我来去用修、哦。那我们现在来吃一下卤味哦、喔嗯，这样一锅1780大卡，这个是那个油豆腐，油豆腐，海带，豆干软软。这个猪血糕有三层肉哦，有肉哦，嗯，有三层肉，它里面有肉，嗯，全部吃完的话是1780大卡，哦，海带也是蛮软嫩的，嗯，虽然是有很透，再吃一下油豆腐，那是有汤汁的卤味啊，对，
然后那个油豆腐其实也算是蛮入味的，有吸到那个汤汁、嗯。但是要注意的就是这个钠含量其实算是比较高一点，它这样一锅的话，大概钠含量有4400多毫克。哦，它这个肉算是三层肉吧？嗯。对啊，算瘦的三层肉，偏瘦的，然后没有那块皮这样，嗯，但是也算蛮 Q 的。就问一下，你要给他几分？这差不多四分啦。四分啊？嘿，气味无介好啦，啊，无好食啦。气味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无介好啊，无拢介嫩介好食啦。好入喉啦，有软软嫩啊。所以阿嬷在评分也是蛮公道的，以他软嫩，也对他没有牙齿的人来讲。气味无恁母爱呀，啊，无是介嫩介好食。不好吃啊，气味不好啦，太矛盾呢。听到好吃就好。对，天妇罗，这好像也算是新品哦。杏仁海苔天妇罗，好，那这样一盒349，哇，这个热量也算是蛮超值的哦。吃完一盒哈，3000卡。好，一盒3000卡。多海苔呢？哎，里面很多包，里面总共有20包，一包150大卡，一碗饭大概280大卡。这叫天妇罗，这是咸的啊，冰的，椒盐口味，但是里面成分相对简单啦、啊，其实它添加物并不多。啊，它就炸起来这样啊？对啊。但是要注意的是，它其实里面这样脂肪含量算比较高、啊，就是看，比如说你在看追剧或什么的时候，啊，你也做刷嘴的话，你讲唔好买，唔好买。但我觉得有个好处，它就是让你一包一包，你就稍微知道好吃一包就好。冻未掉，冻未掉，真的冻未掉。你要给几分？嘛差不多3分尔嘛，这嘛无个特别啦，恁介绍啦，介绍收啦。哎呦，奶茶，这是那个乳清蛋白奶茶，一箱的话是899，899里面有12瓶，就是你喝奶茶就可以补充蛋白质，而且蛋白质含量非常高哦。像它一罐啊，你知道里面有多少蛋白质吗？没拿出来，写在上面。36公克，36公克，你知道要吃多少鸡肉吗？大概要吃200公克。36公克就这样，而且热量不高，你这样一罐180大卡，其实里面主要的成分就是乳清蛋白嘛，然后还有一些绿茶、红茶萃取啊，这就适合人运动了。对，但是就是看你会不会在意这个甜味剂啦。那其实运动完你这样可以快速补充啊，但是如果你是肾脏方面相关的疾病的问题，你就要特别注意，这个对你来讲蛋白质含量实在太高了。你喝一嘴啊，怕分手安尼啊，我是袂下啦。袂歹哦，唔好啉。我很怕那个，就是这种东西，它有很香的那个味道啊，一直的香味。香料味。你有看啉一嘴啊，你已经嘛香到对迄个有无？但是它的甜味剂是用那个甜菊糖哦。你要来几分？这嘛差不多3分啦。你不是讲好啉？好啉嘛，差不多啦。味道是可以，比较清爽的那种奶茶味啦。我觉得，因为如果真的是for健身的人来讲。平常选择真的比较少，你叫他要不要真的喝一个奶茶？不可能，那就爆表了。但是可以，还可以补充，喝一罐还可以补充36克的蛋白质。酸菜鱼锅，你就带回来。哦，你就直接打开丢进去煮一煮 ，OK， 帮你调一调哈。那这个一锅的价格是603。那酸菜鱼相对来讲哦，是风险比较低一点的这种火锅，但是要取决于它加的油量，因为酸菜鱼里面有些油量比较高，还是要注意哦。但这个可能会有一点小辣。看到对，我那腰拢惊。其实哦，你里面就有这个酸菜鱼白肉，就可以补充好的蛋白质，有没有？这鲈鱼应该是鲈鱼啊。然后里面就是酸菜嘛，它的汤底、啊、热量的来源就在这了。嗯，好，但是好吃的来源在这。好，它就是菇类啊，也是蛮简单的啊，木耳、啊、木耳啦、啊，白菜啊，然后豆腐啊，香菇。那我们来加热吃一下哦。那现在火锅就这样弄好了。其实老实说，它里面加了油脂也不少啊。刚好它冷冻的油脂都把它去掉。吃这个像是鱼肉啊、白肉，老实说里面脂肪就含量就比较低了。好，那它当然就搭配一些蔬菜。所以如果你是有一些血糖方面的问题的人，你吃这个的话，其实适量吃还 OK 啦。还有豆腐哎，也有豆腐啊，对啊，一大块豆腐这样。你这是重口味啊、嗯哦！而且有那个椒麻的味道。你敢没哈？咸爸爸。系啊，这阿妈没哈。有点花椒麻。
啊，无去味介好。但咸度也蛮咸，所以这个钠含量应该。嗯，还佫加一撮水落，佮袂遐咸。也蛮入味，味道也算蛮不错。嗯，那这量这样一锅吃完多少？大概是1500到2000中间嘛。嗯，那分量也不少，这样一锅有将近1400多公克哦。你讲酸酸咸咸，佫袂歹呢哈。嗯，软嘿嘿，酸佮咸。我就不问他分数了，还是你们想知道？嗯，就问一下，一分佮十分，你要给几分？这差不多两分啦。给他逼起来，这完全是个人口味的问题。这个很下饭，这个煮面。好吃啊，用鸡肉面啊，但是蛮酸咸，咸度又酸又咸又麻，味道还不错啊。阿嬷，这里呢？在那钓鱼了，一样嘞。迷你鲷鱼烧，这样一包是429，然后这是韩国的。那这个的话，你可以用气炸啊，或者是那个微波炉啊，或烤箱都可以。那我觉得这应该算是热量炸弹的啦。那这样一包总共有60只啦。好，你算60大卡的话，乘以60，大概3400。可能够人迄像大胃王咧比赛才会吃啦，不然一般一家两家的差不多、啊。那我们今天给他用气炸的方式来弄一下。用可以气炸？可以啊，用气炸的啊。啊，内底敢有包啊？今天刚刚咱来放五个嘞。我等发型啊，它有可可、红豆，还有香草。哦，伊内底才一包呢，就三大包啊，三大包啦。哦、啊，它又有夹链袋啊。而且迷你鲷鱼烧很 Q 哦，20公克。你们要不要吃？你们要不要吃？谁？各3只啦。嗯，好，然后去气炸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气炸好了。哦，它就是有可可、红豆跟香草。那你知道哪一个热量最低吗？这三个？应该是可可吧，可可是最高的哦，可可最高哦，然后香草是最低的，哎，它里面蛮多的，它那个馅料这样可可，香草是51大卡，红豆是57，可可是60，所以其实是差不多的，好，都来试试看，嗯，那我收，但是要注意啊，就是它就是碳水很高的，它里面几乎都是碳水，哦。小小多这样，不错。你如果气炸锅外面酥，然后里面有那个内馅，软软里面内外呢，外酥内软，这个好哎。吃一只半，大概就吃了90大卡。我们家的那一个，哎呦，他现在不吃啊，现在会在测血糖，所以他不吃，被血糖控制了。哎，那真的算爱凯嘉奖哦，这做得很棒。嗯，现在开始自己会自动减糖料理了。对，所以我礼拜天要带他去洗温泉。哦，这是奖励吗？那你要吗？你是不是要开始吃碳水了？就梦一个，这包是做了3分咯，这叫3分？嗯，小贵丁。哦，甜度比较高一点哦，是啊。它这边较袂遐甜尔，迄红豆啊上甜啦。你个嫌甜哦？无啦，迄甜甜有款啦。哦，甜较多好安尼啦。甜较多。可可一颗里面就有4.2公克的糖，哦，算是接近一颗方糖，一颗方糖大概5公克。红豆也有5.2公克，阿妈真的好厉害哦。那香草的话是2.8。你看他说香草比较不甜。对啊，他的嘴很刁哎。哎，那你无我白讲啦。对啊，这是烟熏猪肋排，而且哦，它这个是不用再加热哦，你是熟食区，它直接打开回来就可以吃了。嗯，哦，除非你拿回来又冷掉。这拿那贵，你大概可以买哦。对啊，就直接这样啊，然后这样一块的价格是691。安尼691，安尼算很划啊，很划算呢。然后这个是烟熏的啦，这烟熏的哦，好，烟熏猪肋排。那肋排哦，当然它相对来讲也是算油脂含量比较高的部位啦，吼。那如果你再加上这种蜜汁啊，或什么烟熏等等加下去，大概100公克会将近300多大。来，看来了，这排骨啦，嗯，哦，这会使啦，这把拢盖嫩。热一点会更好吃啊，但是味道是不错的。啊，这样你热量吃完多少？这样拢总吃完？你说全部吗？哎，它总共是我看1公斤。3000卡，这样哦、喔。对，嘴巴这样，有点肉也蛮软嫩。嗯，这么冷，那厉害。就问一下，这差不多5分啦。哦，这个5分哦、喔。他吃的，他软嫩、味道加好了、嗯，味道好，软嫩度也是有。嗯，我觉得它如果是热的话，又比那个更高。它 KB 加热了，再拿来烧了也较好吃。嗯，这是多位，你敢知影？定。太空
点台哦。阿妈也知道哈，这个蜜汁叉烧这样一盒里面是489，里面有五份，1300多大卡。哎，安尼叉烧，啥蜜？整块哎，整块哎，这是蜜汁叉烧啊。好，那我们来把它加热喽。我们鼎泰丰的叉烧好了，好，我们来试一下，这是蜜汁叉烧哦。嗯，蛮香的。嗯，蛮袂歹食呢。它这个就是油脂含量高啦。那个三宝饭里面的叉烧啊，但是真的很方便哦、喔，回来加热就可以吃到。对啊，鼎泰丰这样。嗯，哦、喔，它这样一整块起来是350公克，但是味道我觉得算还蛮不错的。但是价格这样算起来，可能是因为鼎泰丰啊，鼎泰丰就值很多钱。你说你若去买好的猪肉，现在也都很贵的，一块安尼也不便宜。所以其实差不多的。甘好吃？好吃，较无迄排骨的气味啊好。哦，真的、哦。啊，好吃，这个肉性较无够。这嘛差不多3分尔啦。3分啊。差不多啦。迄排骨是迄肉性较高。那我比较喜欢吃这一个啊，这个蜜汁，它比较有嚼劲。新鲜草莓卡士达可颂面包，可颂面包，它写松啊，可颂啊，可颂啊，对啊，一样啊。那这一盒的话是359，哎，很多个哎，1、2、3、4、5，这也是热量炸弹哦，因为这就是碳水跟油脂的结合。好，这应该一个切，大概分一下啦。这马上做面包一样啦。嗯，草莓酱跟新鲜草莓这样，一个应该有400多大卡，大概出估啦。详细的话可能还要看里面的比例。这样算起来一个是多少钱？359除以5，70几啊。70几，一个70几，但是蛮大一颗的。哎，外面的面包烤过会更好吃。那卡士达酱真的就是好吃，罪恶。好吃啦，啊，卖蓝的草莓啊，好吃又不够。卖蓝草莓啊、嗯？草莓有点微酸啊，现在我觉得还可以，就是稍微有中和一些那个卡士达奶油的腻。你们有几分？这嘛差不多3、4分呢。今天都没有高温呢、欸，今天啊。少年人爱食安尼啦，我们老岁仔人普通呀，不爱用那草莓啦。那是你，人别人反正嘛爱的。履历红豆汤，哦，这个是有履历的哦。红豆汤就是红豆蔗糖盐啊，哦，就这样，蛮简单的。每一份量是360克，我们来看里面长怎样。哦，它就是这样一包一包的。一包啦，嘿，哦、啊，你别吃几包，退几包。里面应该是有12包啦，哦，一包的话是261大卡，但是糖的含量其实算蛮高的哦，一包里面糖将近有27公克，它其实红豆颗粒算蛮多的。啊，你太黏了。困遐济啊，是伫这倒落的呢。哇，阿阳都讲免食，自己出食规日嘞啊。哇，好香的红豆汤哦！然后它这个是也有产销履历的啦，哈。其实现在要推广一些产销履历，真的是蛮好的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有身份证的农产品。哦，迷一迷呢。其实甜味这样吃起来感觉是还好，还好哈。对啊，不会说要过甜。嗯，盖好滚呢，滚这红豆啊。嗯，盖厉害吼。嗯，啊，佫袂盖冰，安尼较多吼。你如果这个真的要吃完全不甜的话，你也吃不太下去，吃不了。我迷迷迷哦，那迷一迷哦，都是阿弟的哈。嗯，等下吃完再问。我觉得这个应该是有机会了，最高的。这嘛差不多4分，四分啊，盖到滚滚到软绵绵，啊，佫袂盖冰。安尼你吃会4分哦？啊，这拢普遍物件嘛，咱拢会晓的啦。阿嬷其实你看他3、4、5就算蛮高的。那今天吃了那么多样哈，其实有几样，我们来问一下阿环小姐，她记得的3样有哪3种？阿嬷，啊，你会记的有倒3项，你感觉袂歹？酱鸡肉盖好吃。鸡肉更好吃，嘿，那鲜料有够，还袂伤咸哦，袂咸，我都无淋落啦。啊，这个嘛更好吃。哦，这个吼，猪肉的吼，猪肉排排骨啊，排骨吧。好，啊，佫有倒一个你会记的？这个塔杜啊，红豆汤呢？
还有红豆仔汤啦，嗯，你也买哦？啊，搁这个嘛未歹食啦，迄个杏仁海苔、海苔啦。今天吃了好几样，然后，但我们还是注重什么八二法则啦，80%吃健康的食物，20%吃我们自己爱吃的，好，那你就可以选择。然后我觉得今天蛮多道都还蛮不错的哈。那我自己会选的话，我应该是觉得这个奶茶我会买。你也可以补充蛋白质，自己功能的取向也好吃啦、啊、然后这个不要吃冰就好啦，这个鲷鱼烧你气炸下来真的是还蛮不错吃的、嗯、但是注意的点就是分量啦，我会买这个这一个好川辣鸡啊，还有叉烧，其他的其他钱不够就不买了好，那就是我们分享好，那阿嬷打的分数是趣味趣味啦，因为阿嬷的口味毕竟跟其他人不太一样，他不吃辣嘛。那今天就是我们影片分享啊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帮我们留言、按赞、加分享，还要订阅，还要开启小灯铛，谢谢。阿妈，你今天有吃饱不？哦，足饱的。对啊，暗顿刚搁要吃。没来啊。没来啊。啊，你要加油呢。嗯。啊，搁要减肥啊啦。哎呀，哇，减了呢，本来80。贵怎啊71呢？71。嘿，一671啦。67.1，哈，67.1啦，对啦，原本68，现在变67.1啦。